换轴承的话，就把前轮拆下来了，把这个螺丝松一下，这个螺丝松一下，把两边的这个螺丝和这个螺丝松掉以后，前轮就可以拿出来了。拿出来了，就是把这个轴承抠出来，用一个带钩子的东西可以拽出来，两边都哪个坏了就把哪个拽出来，新的压回去就行了。